陈柏昌霸占一场批酒驾修法延宕，绿委反批五名萃。立法院院会处理讨论事项，副院长蔡其昌处理到六案时宣布休息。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、徐永明抗议为什么法案不继续处理酒驾。刚刚郑运鹏委员在他的脸书上面写说没有啊，上次的协商还没结束啊，没有结论啊。我真的不知道在说什么。我想要请问，所谓协商没有结束，就所何止？黄国昌质疑蓝绿两党打假球。你如果连基本的议事规则都不懂，我都不知道你怎么坐在这边主持会议的。没有协商结论，按照议事规则处理啊。所以没有协商结论的案子，在立法院不是只有这个案子，有很多案子都还在协商。第十四案是道安的这个条例的这个修法的问题，也就是大家非常关心这个酒驾的问题。我想了解蔡其昌的人都知道，我从当立法委员开始，我就是非常支持严惩酒驾。过去我也在，但我在当立法委员的时候，我也提案。那时候黄国昌委员还没有在立法院，那所以我当然非常关心，而且我也多次表态，我支持来严惩这个酒驾。民进党立委郑运鹏也在脸书说，酒驾肇事令人愤慨，民进党没有道理拖延相关的修法，但是看报问政，民粹修法问题不会解决，反而更严重。郑运鹏提到，对于主要争议也没有共识的处理方式，所以今天即使有排路一程，也还没有办法实质处理。政治中心台北报道。想看苹果不用这么搞纲，注册就好喽。苹果日报网站 App 限时免费，4月10日前注册，一起加入好评语吧。